來繼續來看嘉義的國華街在做下水道改善的工程，所以甲中的道路封起來，敢若留大約1公尺的下尖尖的路，予人車來通行。民眾是真怨氣哦，講經過這個路段，袂輸是咧考駕照同款。伊會當過無？會使哦。好。愛騎到慢道呀。嘉義市國華街時間，鄉親騎車袂輸咧考駕照。看起來較無1公尺寬，比考駕照更較歹考，而且若去拄着過路人，都愛閃去邊啊，互奧多擺先過，人甲車吱吱做一伙，看起來真危險。碰到是還好，有去弄到，大概是唔用借錢。甚至採訪到一半，都愛讓路互奧多擺先過。會好騎嗎？因為路太小條，然後旁邊的東西太多了。覺得有考過駕照的應該都可以，不是很好騎啊。希望他們工程快一點做好。記者徛看賣，沒到了。正邊有條啊，倒邊有圍欄，想要順順啊過，無遐簡單。嘉義市國華街為7月開始進行雨水下水道暗坑的改善工程，估計愛到明年1月底。點過時間的頭1個月，在地鄉親已經真怨嘆。前面做了1個禮拜，感覺生意實在掉太多了，就沒有辦法正常的那個營運都沒有辦法營運。因為無人客，有的店規氣休困。佇現場，交通的管制人員表示講，雖然危險，嘛只能勸導。有大機具來的話，就會封。有的人就講，這都無從來，阮都會使過，你唔願意過，你要安怎去？整個工程呢是233公尺，每一段大概是70公尺，工期呢每一段大概是70天，整個工期是210天。透過這種埋設這個預鑄混凝土的混凝土管的方式，減少工程的一個施工的一個干擾。車路變窄，增加騎車的風險，要安怎兼顧工程的進度，甲用路人通行的安全？恐驚有關的單位聽到民眾的心聲了後，應該想出一個解決的方案。